今天给大家讲一下如何修复这个漏水的这个厨房这个水阀啊。像我这个水阀是洗碗机给洗碗机供水的，是吧？然后呢，洗碗机的热水是吧，走到那个洗碗机那边去。然后这个水阀呢，后来前段时间收拾这个kitchen sink 这个下面呢，发现这地方就漏水哈。后来隔了一夜，这个放个干抹布啊，放个盘子，就发现是这个阀这个地方漏水。具体哪个地方呢？那就是这个地方漏水。然后如果你有漏水的情况，你也要分析一下是不是就是这个软管这块可能会漏水，是吧？根据不同的问题来采取不同的这个解决方法。像我现在呢是这个里边的有那个橡胶垫圈啊，这个密封肯定不行了，是吧？然后这个地方呢，它就是有时候漏啊，有时候不漏。像现在好像是基本上是不漏了啊，但是呢，它要是漏起来的话，这个比较讨厌，所以我现在可能是要把这个打算呢做了一些研究啊。一种是要把这个整个阀换掉，像这个地方呢，像我这是焊的，是吧？这焊的呢，那你就需要买那种就那种火炬啊，烧气儿的那种火炬，把它这个给拿掉一个换一个现在比较流行的那种，就是转45度角就能关上，是吧？里面的阀一般也是这个金属的、铜制的或者是别的材料的。那个就是用的时间是比较长，但是我们现在就是想找一个临时的或者是快速的解决方案，就是把这个中间这个轴这一套呢，还有里面的这个垫圈呢都给换掉。这个呢理论上是可以拧下来的，是吧？这个轴还有这个把手呢都可以拿下来。好，我们现在就去这个商店看一下，这个买一些这个专门有一个这个配件哈，我会把那个链接啊留给大家看一眼。到了 Home Depot 了，把这个件给买一下。好，我们进到商店里面啊，找到这个配件所在的这个shelf 19，然后这里全是这个水阀，这个是6.2块的这个长得就是这个样子。好，这样我们就可以回去装了。好，看要用到什么工具啊？这个有几个这个所谓的扳手，不同的扳手在这哈。这个比较大，那小的不知道哪儿去了，找不到了。然后有2个螺丝刀子，要把到时候把这上面把这个把手给拧下来啊，有个剪子剪这个，就是那个管子那个丝符的哈。然后好，我们现在开始进行操作。我们最大的挑战可能是要把这个拧下来哈，回头看看这个，因为这里操作的空间都不是特别舒适啊，特别方便。我先把这个看拧下来。这个年限比较长了，比较紧啊。这个螺丝刀用的这个头也要合适，要不然拧不下来。然后换一个这个螺丝刀了，试试。要是要逆时针啊。
哎，好了，这个拧下来了。把这个配件放一边儿。这个提起来啊，它就是带个所谓带点这个齿轮的这种的啊，把它那个带点这个纹路，就是套上去啊，拿下来。下一步就是这个肯定也是逆时针啊，就是这个扳手啊，扳手上来的话，逆时针转啊。但是我们现在要把这个下面的固定住，你转的时候下面这个不能动啊，要固定住。这样子的话，我们看看用这个啊。看整个马布斯包一下的原因是要夹的这个哈，先把这个盘子拿一遍。这个夹住之后啊，这样夹的现在操作的空间不是这个扳手上去，可能是扳手有点大。试一下，现在这个没动啊，可能这样夹比较好一些。看一下，这样夹一下。好像松了啊。好，我们现在到这个地下室啊，地下室找到这个总水阀，这个总水阀是在这个地方，是这地方有两个阀，是吧？就关这个就可以了。顺时针啊，拧紧。顺时针拧紧，应该就是关掉了。好了，好，下面我们还有一个问题就是什么？因为你最后要放水嘛，是吧？然后找到这个你找到这个，就是你家里最那个处于这个所谓这个最低的这个水槽啊，凉水把它给放掉，是吧？这样就把这个系统管道里的这个水的尽量从这个最低的这里给引出来了，就是所谓海拔最低的这个，把它再放一放啊。放出不少水来，我们接着放水。
好，放到这个程度，就基本上就是你可以想象一下，所有这个水管里的水都从这个上面的高位啊，都已经通过这个水管都流出来了。OK， 好，这个放完了，我们就可以这个回到上面来重新进行操作。好，不要忘记把这水阀也给关上。好，我们现在那个总水阀已经关掉了哈，把这个给拧一下。啊，已经松了，现在。啊，这手还是拧不动啊。这把好像可以拧动了。好，就把它拿下来。这里面还是有一个垫圈的，上面还是有一个这个垫圈在这里。大家看一下，上面有个垫圈，这里面有个黑色的，在这里。好，我们把这个旧配件也放到边上。这都是卸下来的旧的啊。这样我们也可以看一下这个旧的这些顺序啊，到时候那个按照那个来进行操作。然后呢，这个也需要顺时针拧一下，这个我可能就要，这个也需要顺时针拧一下。这个也是带这个螺纹的在里面啊，就是不是顺时针，我刚才说顺时针是错的，逆时针拧一下，好，拧出来了。看我现在就不出水了，就证明刚才放的水就是放透了。然后这个我们观察一下哈，这个可能这个阀就是这个老化了，橡胶有点。我可以看到这个。这上面还有这个白色的，就是乳白色的这个所谓这个沉淀物吧，是吧？可能是我估计这是水，按理说这个水是不应该上来，上来之后渗透到的地方可能在这沉积的哈。好，那就把这个扔到这里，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新的这个阀，新的这个件。大家看一下啊，好，我们把这旧的件就扔到边儿，新的这个，好，把所有的件都倒到这个盘子里哈，如果大家能看见一下，或者是现在不用这盘了。就直接放在大家能看到哈，那这里面这几个件是吧？你要是参考这个旧的，刚才这个旧的这个是吧？旧的这个，那我们就需要把这个，需要把这个套上是吧？这个套到这下面，这小的这个黑橡皮件。这个小的黑橡皮圈哈，这个我给套上了，是吧？然后呢，别的就没啥了。那个这个就是要放在这个上面的，
这个我看一下是这个电圈啊，这个电圈有没有方向呢？正反看了一下，两边长得都一样啊，我就给它放到这里。好，放到这里面，这个看样是很简单了。下一步，这个所谓这个铜的是在我看这个旧的铜的这个已经看不太清了哈，给大家看一下，这样你就知道把这些件放起来的时候不会放错这个顺序。这个你看这个铜的在这儿是吧？那就是要套在这个上面啊，因为它这个里面压根就没有说明书啊，一张纸也不给你带，这个压根就不给你说明书。然后把这个套在这上面去。现在呢，我们就可以把它这个，我看到这里面现在多少积了一点水啊，可能是楼上慢慢渗下来的。我们就把它用个这个所谓锡纸这种的哈，paper towel把它给它吸一下，这样我们往下装这个阀的时候，它就不会出来了。好，现在把这个阀给它拧上去啊。你看我这个阀这上面有这个所谓的这个带一点这个带这个螺纹是吧？在想是不是可以给它缠一圈这种胶布啊？一般按理说可能应该是不用，我多少缠一个应该也没坏处，但是更有利于密封。好，就这一点就可以了，然后把这个放上去，顺时针啊。好，顺时针，然后我们用这个多少拧一下，拧一下的话。不是，因为它这个塑料的这个尺度要套上来哈，我不想给它这个地方夹坏了，我就用个 paper towel 这种的套一下，给它紧一下。好，这个也别弄太紧啊，就是手吃上劲儿差不多就行。好，这个好了，下一步那就很简单了，是吧？然后这一块呢，因为有这橡胶，我们可以尝试着弄点这种软的这种缠在这上面啊，就是说的是这个。OK， 好，这个缠上去之后。
本上下一步把这个套上就行了。先用手拧一下啊。好，下一步这个扳手吧，再拧一下。这个也是适当就好啊，基本上就是转个差不多，我感觉差不多转个刚才也就是60度到90度那这种的就行了，只要是紧了就行了，是吧？目的是不漏水，是吧？我们把这个新的这个就把它所以这个把手给套上。好，先用螺丝刀把这个给固定上。这个螺丝怎么像这个像对不上似的？还是我没找对这个纹路啊？先把这个拿下来，先单独拧一下试一下。试一下旧的这个螺丝啊，这个螺丝好像都这样。比较一下这两个啊，当然这是旧的件儿，新的件儿，再试一下。这个本来应该是最简单的一步。这两个牌子都是一个牌子啊。难道我要这么使劲往下扭吗？再换一个螺丝刀子。这把好像多少下去了。换一个螺丝刀的头，可能那个头是有点不合适，有点大了，换这个试试。这个好像有点小。我感觉它这个螺丝给的这个其实跟里面的那个螺纹并不是特别匹配。这个东西怎么能拧这么费劲呢？我打算给它卸下来。
还没拧紧呢，这个都是松的那个什么。说实在，不影响我拧水阀倒是，但是如果就这样是，不管它是不是有点 compromise 是吧？现在我把它拧下来，看一下这个旧的怎么样。这个好像最后都是一样的。反正它不影响这个拧这个水啊。它这个螺丝这个螺纹，我觉得跟里面这个还是不怎么特别匹配。我感觉就这样了哈，就是虽然是松一点，但是说实在的，这个不影响开这个水阀。我现在是关着的啊，现在需要上楼下把那个总水阀打开，然后试一下，看这地方漏不漏水是吧？我们现在把这个总水阀给打开了。好，总水阀打开了啊。我们上楼上再测一下。好，我们现在那个准备测一下这个水阀哈，把这盘里水倒掉，然后放下面，防止一旦如果在漏水，我们现在给它打开，就是逆时针松开。目前看好像没有漏水啊，然后这个说实在是洗碗机的热水啊，热水的那我回头只能是看一下用的时候，然后看看是不是会这个漏水。目前看是没有滴啊。我把那个上面水槽子打开哈，那边是凉水，然后这面是热水。行，那我们只有等看看洗碗的时候，或者是就是你暂时这个抹布啊，还有这个盘子都不要撤掉啊。但漏水现在是打开的状态。等洗碗机工作以后呢，这个热水需要供热水的时候，通过这个的时候呢，或者是即使不通过这个地方，如果有慢慢的渗漏呢，这头我们都会在这看到啊。好，今天这个水阀的维修就完成了，欢迎大家收看，希望对您有所帮助啊。这个件儿，最后又把链接发到视频下方啊，也就6块2加币加上税。好了，谢谢大家收看。好，我们到了晚上，洗碗机开始工作了啊。工作的时候，这个洗碗机需要进这个热水，
进热水，然后我们来看一下下面的水管，就证明这个工作啊，打开以后停了，然后我们让它重新工作啊。先不管它了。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水管啊，水管下午垫的这个放了一块这个 paper towel 啊，这个干的纸，下面垫个盘子。然后这个阀现在是打开的哈，现摸现在都是稍稍有点烫手，热水。纸上没有水珠，没有这个水滴啊。这个摸一下，特别这个阀周围啊，因为你如果有时候拧的不紧啊，是吧？可能会漏水。现在看来是不漏水。最后的成本呢，就是6块2毛钱加税啊，13%，应该是不到7块钱吧，不到7加币。那这样我们就把这个问题给解决了。如果您家里也有这个漏水的问题呢，看看这个问题是不是相关的类似的啊，是不是也能通过这种方法修复。希望对今天的视频对大家有所帮助。好，谢谢您的收看，下次再见，拜拜。